I will be back. 你干嘛跑？啊，你干嘛追？你怎么了？无聊。原来魔鬼终结者是肚子饿了，为了知道未来乐透的号码，只好请他吃饭。谢谢让我吃饱，现在我就送你来自未来的赖贴图。没必要啊，做成这样。你不是错，搜寻 GEKLIAO， 你马上就会找到我的贴图。那个乐透号码呢？好，能量补充完毕，召唤领航员。领航员，我们回去未来吧。不要，我还要继续吃。根据我 Google 的结果，附近有一家早餐店不错，我们走吧。你以为这是普通的早黑面吗？你有听过什么叫金香堡吗？金胖的汉堡，等一下送来你就知道了。你以为这是普通的玉米蛋饼吗？为什么没有加辣？因为辣早就帮你包在里面。哎，重头戏来了，金香堡。我靠，金胖哦，我没闻过这么味道那么好。哇哦，哇哦，超正的。哇哦。我知道不知道说什么，它的口感哦很绵密啊，就是味道在味觉冲击很强。可不可以请问一下那个未来的乐透号码？就是这个社会其实有点病态，就是仇富心理，有点仇富啊。对啊，其实社会的那个舆论就是偏向有钱的那一方啊。其实他车子停在那边没有错，就是人家开车去抓到他，反而是停在那边的人错，这社会踏罚的对象是错误，所以显示这个社会都仇富啊。邮差这个事情也是一样，因为邮差工作稳定，所以就被大家讨厌，因为考不进去。我有算命，我去有算过一个蛮特别的，就是他跟你聊一聊的时候，他会说：“我去帮你看一下。”老蒋，哎，那个我帮你看好了，那个你今年的路大概要怎么走？可是你既然来智慧，你自己去看就好了吧？我只能算更后面的事，算不到100年内的事。我想一下，今年的 CPT 在某一个赛事，每一人可能整场都不会解摔，你要注意一下。对手可能是用梅纳德。其实男女的比例来说，男生真的会比较会赚钱，其实是不一定的。因为其实，在女性的消费力，或者说他们有那个经济成长或经济实力来说，其实女性成长在这几年已经快速的突破男性。当然，要除了那种怀孕的条款之外，只要是自行创业，其实女生不管是亲近客户啊，或者说在收入上面都是很显著的。因为就导电的比例来说，女性导电比例真的是比较低啊。那在消费力的部分的话，其实女性也大幅的成长男生，因为男生会针对某些特定商品去做消费。那女性的不会，她会针对保养品的部分去强化她前置的那些前置那些成本，比如说一个 show girl 哈，她可能保养品可能一个月花20万，但她一个月的净收入可以为她带来50万，她中间的30万就是要去她的获利，其实这个部分都是可以精算出来的，对啊，那男生的话一个月赚50万，你赚得到吗？太好吃了。那我就决定不回地球了，因为我每天都要吃金香堡才有体力啊！现在我要回 DBZ 格斗电竞馆，有空来西门町，我顺便带你去吃金香堡。